这个叫启示音效，这个叫环境氛围音效，这个叫快切音效，这个叫拟声音效。其实我们只要把这4种声音技巧用好，搭配一下，你的短片就能变成这样。想要更快的找到音效，你必须有一个中文分类，按照使用场景分类的音效库。不会用怎么办？我还给你准备了音效课程，从单一音效的使用和具体短片的实战2个板块出发，从源头上解决不会使用音效剪辑的问题。我的课程清晰易懂，没有废话，只要99元就能拥有我的音效剪辑课程，还赠送我的中文分类音效库，马上入手，下次剪辑就能用上。